近日，我和大海有个约会平远作品音乐会新闻发布会在北京举行。著名导演高山、海政文工团著名歌手甘萍、海政文工团著名女高音歌唱家吕薇等嘉宾莅临现场。甘萍现场演唱了平原此次演唱会的主题曲《我和大海有个约会》。演唱平远创作的这首《我和大海有个约会》已不下100余次，可每一次的演唱都有不同的感动。在每一次唱的时候，其实都有，每一次唱都会有不同的一些改动，有一些不同的感动，所以真的是很美的一首歌。而且我们海军也是最浪漫的兵种。据了解，《我和大海有个约会》平远作品音乐会上，既有铿锵激越、抒情浪漫的《我和大海有个约会》等平远创作的海军题材作品，又有民族色彩浓郁的《为爱干杯》等地方题材作品。著名作曲家平远还表示，每一首歌都有他自己的故事。好比音乐会上陈丽丽要演唱的《小小兵之家》，创作就缘起。我们有那么很默默无闻的奉献的这些战士，就在那个很偏僻的山上，就为了保卫祖国，一家3口就在那个山坳里面，离城市非常远。据悉，《我和大海有个约会》平远作品音乐会将于4月20日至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成立64周年之际，在人民大会堂举行。海政文工团宋祖英、甘萍、吕薇、陈丽丽、常思思以及特邀阎维文、刘冰、黑鸭子组合等众多著名歌唱家和著名歌手将加盟演出。